交接应信。承蒙总统跟院长的提携，今天个人才有这个机会哈，非常荣幸来接任保险部长。你选拔合格优质、符合公部门跟社会需求的人才，是保险部的天职，是我们要承担跟实践的一个责任。那首先就如我们吴院长所提醒的哈，在资讯治安方面啊，还有在解辩事务工作这一方面，我们会持续来努力哈，那配合时代的发展，持续来精进数位化的一个保险平台。那事实上，我们在这几年哈，在蔡部长的带领努力之下，我们建立这个互动式的网络报名系统，那里面简化程序哈，资讯化啊，透过这样的改进哈，大概有30几项的一个改进工作哈，让我们让应考人在报名啊，那在这个应试啊，还有在这个得到相关的信息啊，更加的顺畅啊。那我们也在电脑化测验啊，测验题的方面啊，做了努力啊。事实上这几年来也相当的成熟啊。当然，因为电脑设备的关系，没有办法全面普及啊，来改载测验题，全部用电脑化测验的方式来进行啊。那不过未来我们也希望在申论题的部分哈，能够朝向电脑化测验这一方面来进行哈。毕竟未来大家在进入职场之后，不管在公部门、私部门，事实上都是用资讯化的科技哈来这个处理工作的事务哈。所以如果全部还是停留在纸笔的这个座谈哈，可能跟时代会有一点脱节了。在试题的部分啊，我们会持续来精进啊题库这一方面的命题的工作作业啊，提升试题的品质啊。那试题的命题审查各方面我们会更加严谨啊。但是因为事实上现有人力啊跟这个资源哈，那以目前来讲，每年大概有2700多个科目啊要来命题啊，但事实上我们只有300多个科目是可以做题库题啊，所以是它所占的比例还不到20%啊。我们未来也许可以想想尝试，是不是可能在跟大学合作来建立一个类似啊，国军有所谓的这个国军这个军官团啊，大学军官团，我们有没有可能来跟大学合作建立预备文官团？这样的一个制度哈，那提早让大学哈这个有志于公职的哈能够熏陶培养他们对这一方面的志业哈，那希望也许他们的未来这个能够把文官当作是他的志业，不是职业啊，能够为国家为人民来服务哈。